有实力、有潜力的家电品牌，每年3月都会齐聚在这里。今天小辉带你云逛展，看看哪些品牌今天有新技术、新产品。走，今天看的是全心全意小天鹅。那小欧杯3.0的使用套装呢，在现场我先简单看了一下，3.0的外观升级也是比较大的，整个颜值呢高了很多。但是3.0的核心升级点都集中在了机器的内部。首先就是它的蒸发器自清洁这个功能呢，通俗的来讲呢，就是烘干机内部有一套换热的装置，其实它是和空调的原理差不多的，都有蒸发器和冷凝器。随着你的使用时间的变长，毛屑灰尘就会堆积在里面，影响换热的效率。那说白了，就是时间一长就会导致烘干机的性能大打折扣，比如加热变慢，烘干时间变长。而且这里呢还存在一个误区，很多品牌宣传的冷凝器自清洁啊，都有点头疼医脚的嫌疑。因为想要根据风路循环的方向，蒸发器在前，冷凝器在后，前面的蒸发器呢已经把灰尘毛屑都挡住了，后面的冷凝器呢很干净，一般是不需要清理的。而新一代的小欧杯3.0呢，就加入了蒸发器自清洁功能，就像是在用水枪去冲洗纱窗上面的脏东西一样，用大流量的瀑布水流直接冲刷蒸发器，清洗上面的灰尘毛屑，可以让机器的性能呢一直不衰减，常用常新。还有洗衣机方面的革新，小欧杯3.0在上一代微气泡水的基础上加入了纳米银离子，做到了洗衣除菌2合1，洗净比呢也达到了夸张的1.21，远远超出了国标规定的1.03洗净比。而且3.0的蒸汽免运烫相比前代也有很大幅的提升，蒸汽量从150毫升升级到了1000毫升。3.0的攀杆技术呢也得到了升级 ，MEMS 2.0双感穿透攀杆加入了全新的 AI 算法，实时去感知衣物以及桶内的温湿度，做到一干气停。最后就是嵌入了3.0采用了纯平的面板，能够完美的600毫米标准柜体嵌入，一点儿也不突出。整体的气质这块啊，拿捏的还是死死的。那整体看下来，小欧杯3.0这款产品呢，在配置方面相当有诚意，它能否延续去年618销量神话，那咱们拭目以待。